如果你在币安交易所有 USDT，然后你想要把它换成台币的话，那首先第一步就是要把它从币安转到 MAX。这部影片就来花1分钟告诉你该如何把加密货币从币安转到 MAX。那如果说你还没有币安或是 MAX 交易所的话，可以透过影片下方的说明来注册，可以享有交易手续费优惠哦。那币安转 MAX 的方式其实概念跟你当初从 MAX 转到币安是类似的，只是方向对调而已。等于说我们要先到 MAX 交易所去取得对应的地址以后，在币安申请出金。那在 MAX 取得地址的方式是点右下角的钱包，然后选 USDT，然后选接收。那这边地址的部分一定要再三的强调跟注意，也就是你这边选的地址，假设是 TRC20 的话，那你到时候在币安申请出金的时候，也要选 TRC20 的地址，不然的话，加密货币是会不见的。那汉特在这边的话，就选择显示地址 TRC20 按下去以后，就会出现一个地址，然后你可以按下方的复制地址，就可以把地址复制起来了。接着我们要回到币安交易所，那在币安交易所的 App 呢，点右下角资金，然后呢选择现货，然后呢按提现。接着输入你要想要提领的币，那在这部影片的话就是以 USDT 为例，然后呢点透过加密网络传送，地址的部分就是贴上你刚刚在 MAX 交易所复制的地址。这边的主网类型呢，就选跟刚刚的显示地址一模一样的网络，例如说汉克刚刚是选 TRC20， 我就点 Tron TRC20， 接着输入你要提领的金额，然后按提现，就可以把 USDT 从币安转到 MAX 了。那提领时间一般来说大概5分钟就会到 MAX 交易所咯。